大众速腾啊，拧不动了啊，拧不动，无缘无故就拧不动点火啊，非得晃，哎，晃一晃才能拧动啊。这种情况下怎么办？点火底座坏了，就这玩意儿，这铝的啊，这铝的大底座总成啊，给它换掉，换是没问题，但是怎么拆非常的难度很高啊。第一步，下副板、上副板，这俩是最简单的，给它拆下来，一个在上面这块，一个在下边这块，全部拆下来。第二步啊，开始到一个高难度的地方了啊。点火底座它下边还有一颗主板，看到了吗？一颗控制器、控制线路板，需要把这个线路板给它完好无损的拆下来。拆的时候还不能给它搭电，不能给它搭铁，别烧了，好吧？这都是风险。这个必须给它薅出来，把这头红头给它掰出来，才能拿出来啊。这个插头必须把这个开关给它摁下去，必须摁下去才能拔出来啊。两个开关有这个非常的有技巧的啊。然后开始拆这个板子，这个板子从这边抠下来啊，直接抠下来。下一步把这个板子给它薅出来啊，看见了吗？薅出来。薅的时候不要把它的针弄断，它上面好多针啊，有很多细细的针，不要弄断了啊。然后放一边放着。哎呦呵，然后接这个板儿，这个板儿有一颗小螺丝在这个位置，看到吗？是梅花的啊，梅花螺丝。咱们想办法把它拧下来，拧下来之后，把这个板拿下来，然后就可以取这个啊，很不好取的啊，这个。方向盘转到这个位置啊，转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从这儿能看见这个小螺丝。哎，看到了小螺丝的时候，用咱们的小扳手给它去拧下来。但是你必须前提方向盘能转啊。如果说你把那个方向锁抱死了的情况下，你方向盘转不动，那就不好办了啊，不好玩了。给它拧下来，好，拧下来之后放一边，千万不要丢啊！这小螺丝就开始薅它，它也有几个机关啊，看看它那有什么机关。哎，看啊，还有机关的。好，这儿有一个机关，这儿你看有卡子，这卡子扒楞着，还有这儿还有一个小卡子。好，扒了着，还有什么小卡子？没有了，哎，没了，就两个卡子下来，两个小机关，两个小卡子，然后开始拆这个了啊。这个都是底座，咱们要把这个换掉，换成新的，就这大铝家伙。但是上面还有两颗防盗螺丝，你不拆防盗螺丝是下不来的。这儿一颗螺丝，这儿一颗螺丝，把这两颗螺丝给它打出来，拧出来啊。好，两颗螺丝下来了啊，打个印，打两印，打两个印，拧下来就可以了。好，拧下来，下一步就是把这个拿下来，但是它现在还拿不下来，为什么？它还有个销子在销着呢啊。它有两个卡扣，它是卡住，把两个卡扣一定要给它怼下来才可以啊，把它拿下来。咱们需要换这下边铝的啊，这脑瓜子不能换，这脑瓜子是锁芯儿，咱们需要把锁芯儿和这个底座给它分开，看看怎么分开啊，必须得有原车钥匙才可以。插进去之后，转到 ACC 档，转不动，晃一晃，好，转动了，一定要想办法转动，甭管什么办法。这个小点儿。进去，开始进去，哎，出来了，插头取下来，好，这个黑的也得取下来，这是点火锁啊，这也得取下来啊，好，哎，这能稳不能捂啊，必须慢慢弄。车的摆好，新的摆好，姿势一样，位置一样，位置必须一样啊。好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咱们才可以把这个拆下来的配件装回去啊。装的时候是怎么拆怎么装，哎，扣好。装的时候一定要横平竖直的装进去啊，不能歪着装啊，歪着装有可能会卡住，歪着装不行，卡住不行。哎，啪噔一下，好，就说明装好了。锁芯有问题，插进去拧不动，那得晃，哎，拧动了。这锁芯有问题，这种情况怎么办？咱们就得照着这个锁芯，再做出一把新钥匙来，让它不能卡。这锁芯就不用换了，不用花钱换了啊！再多出一把钥匙来，这个东西啊，多出一把钥匙来。咱读出来的号啊，读出来的号：31121133
啊。这是咱们通过锁芯读出来的号。原车的钥匙号，咱们看读一下，看到底是多少。来，光学食指能扫描出来它原车的号、原车的密码啊，随便一个宝来就行了。3212P的光学食指，咱们识别一下。哎，识别出来了，42131243，咱们识别出来的号是多少？31121133，这不驴唇不对马嘴吗？啊，这锁芯的钥匙跟这个钥匙都不对着，号都不一样，所以说它这钥匙开这个锁芯就非常非常的难受，还能晃晃开啊。咱们照着这个号，再重新做一把钥匙，看看能不能好用啊。31121133，31121133，对吧？31121133，好，做一把新钥匙，好，直接切割。咱们看看新做出来的钥匙能不能顺利的把这个锁芯打开啊？现在目前为止，它原车钥匙开这个锁芯是非常非常的不好开啊，特别的卡啊。咱们看看新钥匙可不可以？好，做完钥匙了啊！做完钥匙，咱们看看钥匙，咱们新做的钥匙和原车钥匙对比一下，看看差多少。嚯，差不少呢是吧？差不少呢，那就是磨损太大了，原车的磨损特别大啊。咱们试试好使不好使？试试啊，看看新钥匙能不能开开这个旧锁。不好使，你这不好使啊！哎，看了，好使了，插进去，哎，特别好使，好，对准了，好，插进去了，好，松手，没问题。打开电火开关，然后启动，着车，然后关闭电火开关，好，方向面，打开电火开关 ，ACC 的。着车，起火，搞定，然后把这装车就可以了。